我早已心有所属。我不在乎，就像我答应你的，我会一直护你周全，不管你何时愿意来到我的身边，我都会一直等着你。修文对我这么好，我还拿他去中美。对不起啊，修文，我不应该。你永远都不需要对我说对不起，我知道你今日的意图是什么，但是我不在乎，只要此刻你在我身边就够了。修文，你既然要下药，就干脆下的猛一些。你不是想气那个人吗？我不介意做得更过分一点。这个刘修文竟然敢抢本王的人！小心！哎，王妃。这儿这么多人呢，多不好意思啊！你不要离开我，不要离开我！我就在这儿呢，没事的啊。放心放心，我不会离开你的。我们不要站在这里，会掉下去的，王妃。啊，好，那我们不站在这儿，我们到边上歇会儿。来，看他的样子，应该是想起你当日落水的事了，却把温如玉当成了你。是啊，他还记得王妃落水，却已经不记得王妃是谁了。我以为只要用以前的回忆不断的唤醒他，他就能想起一切。可是所有的事情他都能记得起来，但他就是想不起来和他一起经历这些事情的人是我。他忘记的是我这个人。我还一度奢望他能想起我，还以为他还能再爱我。无论如何，至少我会一直在你身边。